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那我们除了我们刚刚讲过了教育心理学的重点，除了说儿童身心，一个人类身心发展，去由心理学的观点去看待人类的生理或是心理如何发展的阶段，探讨不同发展阶段的心理作用或是认知的能力变化情形、成长情形之外，还有我们是透过什么认知的机制去学习知识的，是探究的，或是建构的，是通过刺激反应的连结，或是通过对行为的强化、行为改变技术，或是透过发现式学习，让学生提供学生学习材料，让他主动发现原理原则，或是说提供学生有意义的连结，前导组织让他有意义的连结，或者说强调说帮助学生如何从刺激，然后从进入到短期记忆到长期记忆的讯息处理论，甚至说平行散步处理模式说，同时可以开很多视窗，可以很多多码运用，声码与声码、视码等等之类，看的、听的、声音的，然后视觉的，或是文字的，或是肢体的，同时并用等等之外，或是一次处理很多讯息之外，然后还有人本取向的重视人类的主体性，重视人类的情感需求、关怀的需求、无条件的关注，还有人类马斯洛的需求阶梯，自我到从最基础的生理，然后归属，然后到自我成长、自我超越、自我实现、自我超越之外，那种个人的情感性的需求之外，那我们现在有关于发展心理学，还有学习心理学之外，我们现在要进入到一个学习动机，因为我们教学要做任何行为之前，我们都有一个心理学会探讨一个元素，就是动机对我们这个行为的影响。所谓动机的意义，就是说能够引发我愿意去从事什么行为、从事什么活动。除了此之外，它还有包含说，能够维持我有意愿继续在做这件事情，然后让我可以透过从开始第一步踏出去之后，持续不断的努力，然后追求某一个目标为止，这个就是动机。举例来说比如说我今天很胖，然后我想要，对，现在也蛮胖，我现在很胖，想要减肥，好了，可能减肥这是我一个，那为什么要减肥呢？可能变得比较瘦，然后衣服能够买的衣服比较多，好看的衣服 size 穿得下比较多，或是变得比较瘦，可能比较帅，然后很多能够招桃花等等之类的。然后为了这些动机，然后我可能决定说今天晚上就去跑步，跑个10圈好了。然后当然这是引发我基于我想要买新衣服、想要招桃花的理由，就产生我的动机。那我开始踏出一步，想要去跑10圈操场。当然，我们知道减肥不是1天2天的事情嘛，可能是要一段时间的历程。我能不能够今天跑、明天跑，或是大后天也跑？这些动机能不能维持我达到减肥成功这个目标？这也是我们动机会探讨的东西。基本上跟动机有关的概念就是需求、驱力好奇、习惯、态度、兴趣、意志、价值观、刺激跟诱因等等不等的因素，都有可能引发我们动机的原因。然后何谓动机？按照心理学手册里面认为说，它是一种移动的概念，是什么让我们想要前进的、想要完成任务的、想要改变的、想要做出改变、变得更好，然后并且持续做出这种行为，以达到目标为止，这个东西。所以说 ，Shank 他是一个 Shank、Pinchik 跟 Michelle Miss 他们就提出来一个定义：动机就是目标导向活动触发的与维持的历程。所以我们能够让我们想要兴起一个念头，想要开始行动，并且维持这个行动，直到达到目标的东西出来。用在学习上就是学习动机然后用在其他上可能有其他减肥动机但是如果用在教育里面涉及就学习动机，基本上它包含了说几个要素：过程、目标、活动、触发跟维持这些内涵。不过这个看过就 OK 了。那接下来是重点中的重点。然后我们考试之前也是很常在考的。一般而言，我们动机理论会牵扯到归因论跟自我价值论。归因论就是说，他们会去探讨说，为什么会引发动机的原因，会是什么，基于什么的考量。另外自我价值论是说，那会让我们
想要有一个想要维持的欲望，或是想要愿意继续投入的欲望，到底是那个什么？欲望到底是基于怎样子的原因？所以会涉及到说，第一种是归因论，第二种是自我价值论。我除了说引发一些外在的理由之外，我还会涉及到说，动机还会涉及到说，我对自己的效能如何去做出评估出来。就我们刚刚讲的那个班杜拉所讲的那种自我调节，我们会或是那个后设认知，我们会自己知道自己有几两重。我们会基于这种自我认知而去影响到我们有没有动机去从事一种事情。它基本上常见的动机理论包含了海格的归因论，他认为说动机里面常常可以包含了说情境的归因跟性格的归因，其实是外在跟内在啊。我要做一件事情是外在情境的因素，说啊别人说我变胖了，我想要去减肥，或性格归因，我这个人在归因嘛，我觉得说好像。体重机几个数字多了一点，我就不满意，然后就想要去运动去减肥这样子，就是内在跟外在一样的差别，外在跟内在。然后罗特他提出外控跟内控，也是类似，在这本看到也是类似的概念。外控就是外在对我影响，第一个内在是源自我内在的需求。有别于这种二分法，威呢，这是红色字体当然是最重要的。他认为说。除了内外在的因素来源之外，还可以包含了稳定性跟可控制性。他认为说，影响动机的因素包含了6项，然后可以分成这3个向度出来，包含说能力、努力、工作难度、运气、身心状况跟其他因素存在。他就这3个面向，然后这个3个项，就这6个能力，然后就这3个面向来探讨说，这些能力到底是符合。内外在的稳定的可控性的是属于里面的哪一个面向里面？像能力就是内在的自我本身的，而不是外在对我的影响，而且是稳定的。因为你学会什么能力之后，不太可能一下子就突然间失去那个能力。然后不可控制的是说你那个什么，有时候我们那个能力可能会基于智力的上限而没办法一定学到那个能力。的东西不是说我想要跳超过150公尺的跳高，一定能够跳得到，这有一个努力的限制。然后第二个是努力的因素，它是内在的，跟我们个人有关的，然后而不是外在环境有关。就是不稳定的是说，有时候我们人类有惰性，然后就可能不愿意去努力，然后但是有时候我们愿意去尝试做改变，愿意付出。就还是会去突然间哦，现在最近要积极奋发图强啊这种，或者说现在太累了，想要休息一下，去逛街啊、散步等等之类，但这是可控制的。虽然说能力每个人天资有，或是各种运动细胞有优劣之分，但是每个人都可以去努力，这是可以自我控制的。那另外工作难度是别人给你的考卷试题，虽然说我能力跟努力我自己可以控制，或是说是属于跟我个人可以有关的，但是工作难度或是下面的运气，都是那个我外面对我的影响啊，就可能我现在面临的工作难度，不是我没办法去选择它，我只能那个什么也不能够去，这是属于不可控制的，它属于是外在对我的影响，不是属于我个人本身的因素。然后身心状态也是我个人本身的因素，然后其他外在的原因，就等于说前面这个内外在是分外在动机还是内在动机，是外面对我的影响的考量，还是出于我自身的考量？基本上这里可能大家很多很乱的地方，但这是考试很常考的重点。所以我做这些分类有画出绿色的字体，可能大家要注意一下。跟内在有关的，包含了能力、努力跟身心状态，大家要思考一下。看到内在，你要想一下，跟个人有关，原因在个人身上的是属于哪3个？就是能力、努力跟身心状态。然后稳定就是会变动或是不会变动的，只有那个工作难度跟能力不会变动。能力可能是现在有什么能力就可以达到什么效果，可是工作难度，考卷就是那几题。就它难度有多少就是多少，不会因为
不会去改变，只是努力会改变呢。我可以选择说我更投入，得到更好的效果。运气，比如说我今天可能运气来了，签乐透都中了，或身心状态也不是一个稳定状态，可能情绪有时候高，有时候低，然后其他因素也是不稳定的因素。其他有的没有的因素都会被视为不稳定，因为是只有能力是比较固定不变的，然后各内在的能力、外在的工作难度是属于稳定的而已。然后唯一可以控制的就只有努力而已。可能大家可能就照这3个向度去分，会比较容易记得。你没办法记得很多的话，你就可以记得第一个规则是跟内在有关的是能力、努力跟身心状态，跟稳定有关的。包含了说内在的能力跟外在的工作难度，但是唯一可以控制的是努力，这样子，就这3个原则而已，这是属于维能的归因论。当然，在这套理论里面，教育心理学家会希望儿童学习动机的归因，比较会去归因到努力的地方，因为毕竟说有努力才会有进步，是给我们想期待看到的东西，也不是说这个问题这是运气不好，所以考试考不好，或者说这是老师说的太难了，所以我学不会这样子，难度不好，难度太高的或难度太简单的考卷都是不好的试题。如果大家学过试题理论的话，我们知道难度适中才是一个好的试题这样子。努力是很多不可控制啊，我们先天音乐细胞就很好，可以拉小提琴、弹钢琴，或先天体育细胞很好，可以跑很快、跳很远，可以跑很远，这些很多是比较不容易去控制，所以在教育现场比较会强调努力的地方。接下来是跟归因论比较不同的地方是卡芬顿认为说，我们归因不是由内在跟外在的归因而是会去考量到说有没有动机，会考量到说求成跟必败的因素。然后去判断自我价值，就可能说，自我评估说我现在的状况怎样，然后动机会考量到说我成功率到底有几%，失败率有多少%。如果他们在这种自我价值里面，如果评估说我现在的能力或是现在的价值状态没办法胜任的话，常常就会导致必败的情形，必败的那个归因出来，或者必败的那种动机出来。他认为说与其说是选择难度比较高的挑战，不如我选择比较简单的这样子。求成的意思就是说打顺风球嘛，反正说现在简单的东西，我宁愿有点是舍难求易的意思啊，有点像他发现说我们说自我价值论的归因，常常会一种舍难求易的求成必败这种现象存在，尤其在那个国小阶段的那个什么，他认为说国小阶段低年级比较常是求成的，想要考100分，但是到了高年级阶段，可能很多抽象的概念开始进来啊，体积啊、因素分解、倍数，那个因数、倍数之类间的那个概念啊，什么公因数、最大公因数、最小公倍数那种比较体积啊，或是什么扇形面积等等之类的，困难度增加了。有时候我们小朋友会害怕失败了。认为说自己的价值比较低落，宁愿不愿去挑战说更高难度的东西。基本上，温拿的那个归因在教育上的意义就是说，可以按照学生的归因去测定说，他怎么归因对于他学习动机有什么改变。但是他认为说，这种归因虽然不一定是跟动机有关，这是他重要的学生对自己的看法。但是他也发现到说，如果长期是消极，比如说运气决定的或是考卷太难，而不是强调努力因素的话，那是有碍于说他自己可以透过教育的努力而去成长。最后是重视教师的回馈，这样。基本上有关于这些里面动机里面还有涉及到一些东西，就是防卫基准。有时候我们面对挫折的情境底下，为了求成。为了避免失败，或者避免焦虑，或者避免愧疚感，我们会产生一些习惯的适应比如说合理化行为啊，就明明不对的，我们会替自己找理由说，本来我要减肥，不能够晚餐吃太多，没关系，今天是圣诞节，我就多吃一点没关系，明天再减肥就好了。替代性作用可能是今天努力，今天用功到很晚，下去。明明要减肥，但是我觉得说好像很不满足，
压力很大，我就去吃很多东西。我说失恋了没办法，就喝很多酒这种。生活行为就可能说从朋友从情人变成朋友，有时候把那种关系拉高而淡然处之，不会那么在意。投射作用可能就是把我自己的想法，我可能自己觉得说。自己一个小气的人，就想说别人也是一个小气的人。否认作用之后，人家说，你是不是对我有偏见啊？这基本明明有偏见，但是很心虚。但是这种防卫机种，怕被人家发现自己真正的意图而否认，然后甚至补偿作用，就一种愧疚的心态，去做出一种不是自己本来想要做的东西。或者反向作用，明明喜欢一个女生，但是故意去捉弄她等等之类的。退化作用、压抑作用，都是一些这些抵消作用，这些都是一些防卫基准的东西。不过，但是应该只要知道说有这些东西就 OK 了。这比较纯心理学的东西，跟很多弗洛伊德的概念，生的本能跟死的本能有关系，然后也是跟卡彭特那些求成必败的东西，因为避免负面的感受避免那个负面的想法，然后会去从事一些合理化自己行为的东西。基本上，学者认为说，有利于学习动机的理想条件，包含了说要从外在的到内在归因，然后从基本需求到生产需求，从需求满足到价值追求，从成败经验到合理归因，就是还是比较希望是 winner 那一种的归因而不是说我害怕失败，然后就不想挑战，或者说我只打顺风球，柿子挑软的吃这样子。他比较强调说，我们要把愿意从事学习这个活动归因为说，只要我努力就一定有成就，然后我努力的目的是为了自己的成长，自己更高一步不断自我超越的成长，而不是说仅满足于说我只要通过考试就好了，60分及格无所谓，而是有一个更高远的目标，说我现在90分，还是希望能够91分、92分，不断的朝向金手去迈进这样子。基本上，对于培养学习动机的建议，归纳出一些学者就是说，学习活动之中要有一些增强活动然后满足学生学习性的动机，然后让学生了解学习是为了什么，为何而战，为什么要学。就我们学生常会遇到说，学这个数学没有用但是是不是真的没有用？搞不好还是有用的地方只是老师必须要提示说，除了加减乘除之后，我们学习那个什么三角函数学习因数倍数，看起来好像没有用，但是有哪些情况底下我们需要用到？要揭示学生说，让学生能够明白说，其实很多没有用的，看似没有用的，在某些情境里面还是有用。最后是善用回馈这样子，满足学生确实性的东西，就是有点说一个什么没有成就感的学生，老师必须要想办法给他比较难度低的东西，建立他的自信心让他愿意去不断的努力，而不会每次都失败，每次考试都失败，然后每次都考很难，那每次考不好的学生都永远不及格，那长久起来他就会变成一种认为说自己自我评价不好，那么就不愿意去学习这样子。这是有关于学习动机的部分这样子。然后接下来我们要除了这些学习不愿意学习并且维持学习的因素之外，心理学也喜欢讨论到个别差异的问题。个别差异最大的一个心理学在意的面向就是智力的因素，因为我们知道每个人有高低不同的智力，然后会影响到学习能力的效果，所以他们会想要探讨说我们怎么去了解学生的智力反应，然后去配合学生的智力去安排不同难度的教学活动。或是后期那个多元智慧，如何配合学生不同的多元强势智慧，或是弱势智慧，去鼓励学生从事哪方面的学习，或是鼓励学生如何弥补，帮助学生如何弥补自己弱势的智慧这种想法。基本上智力的定义包含说，它是一种抽象思维的能力，也是一个学习的能力，也是一个解决问题的能力等等。这些可能大家都知道了，只是稍微看一下就好。跟智力相关有包含成就、性向、潜能，然后普通现象是包含了说通才，特殊现象是专才。就是说普通现象是综合能力这个人整体而言是一个聪明、很聪明的小孩，或者这个人虽然说不聪明，但体育方面很好，这也算是一个专才。
基本上智力理论的分类包含了说测量取向跟多元取向。测量取向比较说，像说我们可以透过一些量表啊，测出某个人智力高或智力低，然后可以分成几个面向来测试这样子。多元取向就认为说，智力包涉及了很多面向，但这些面向在不同情境中可能会有发挥不同作用，而且是互相影响的这样子。包含了测量取向里面主要包含了二因论、群因论、结构论，就是说智力可以分成两个种类啊，或者很多个种类，或者是说很多个种类，还有包含了很多个向度，每个向度里面有不同种类。多元取向比较会强调说，智力应该要考量到每个人有不同面向、专长的那个智力。然后斯坦伯格强调，智力不只是说有或没有，还有包含在实践之中，能不能不同情境之中应用在生活环境之中，分成3个向度。基本上在二因论里面包含斯皮尔曼、卡特尔跟桑代克。斯皮尔曼里面分成一般因素跟特殊因素，就我们刚一直在讲那个专才跟通才一样，一般因素叫 G 因素，特殊因素叫 S 因素，就比如说你整体而言有某些数值差不多是多少，但是你某个面向有特殊表现的存在。然后卡特尔是分成那个有体智力跟晶体智力，可能大家要注意一下，在卡特尔里面，晶体智力又叫固定智力，可以受后天影响，但是流动智力是先天影响这样子。第一个是判断反应速度啊、空间那些先天遗传的因素，这流动。然后晶体是那个我们可以透过后天学习的一些文学知识、数理知识。你可以想象说，晶体就有点像是说，每个结晶，我们知道结晶嘛，很多要素之间不断的建构组织出来嘛，就跟我们学习里面刚刚一直强调说，建构学习论啊，我们是把很多不同经验之间重新组织，不断组织跟再造不断组合之间变成一种主动建构的那种晶体，就是像后天学习可以不断的建构出我们知识，让智力不断的提升。流动智力是他自己的规定嘛，就是先天遗传的东西。另外，桑代克也提出来3个向度，包含了抽象的运用抽象思考能力，机械的运用感官跟肢体的能力，然后社会智力怎么跟人家社交的能力，就有点像是说，有些人很会算数学，但是他可能感受性不强；但是有些人很会从事艺术活动、从事体育活动，但是他可能是不会去算数学或者做物理的题目，或者有些人很会social，但是交朋友很会关怀别人，但是可能他数学能力不好，然后体育也不好，这样子。他认为说智力要分成这3个向度。另外，群因论是赛斯通提出来，他认为说，其实智力应该要考量更多面向，包含文学、语词、数字、空间、联想、知觉、推理等等之类的。他也从此去发展出心理测验的那个一些教育，怎么透过心理测验去协助学生这样。接下来是智力结构论，就有点像说从2个因素慢慢扩充，越多越面向的进入。它是提出立方体，由3个向度构成180种能力，包括3个向度包含思维的、思维产物的、思维运作的。每个向度里面包含了不同若干种，思维内容包含5种，思维产物包含6种，思维运作包含6种。其实它180种是5乘以6乘以6这些出来的，变成180种，就等于说智力不同面向的智力、不同类型的智力之间是交互影响的这样子。他认为说，对，就有点说早期智力只分高跟低是一个数值面的时候，要很多不同面向之间综合去评价，更复杂的思考。所以对教育的意义来讲，他们那个心理学家认为说，必须要了解学生在很多不同面向智力里面的交互作用里面，到底产生什么影响？另外，必须要增加对扩散性思考跟创造力的面向，而不是以前固定的逻辑思考、线式思考的面向，而是要更广泛的考量到180种排列组合的呈现。那最后就是有关于说，有别于说那个强调说智力是可以那种一个人智力高跟低啊，可以分很多不同面向，但是高等的多元智慧里面强调说，每个人都有不同强势的智力观点，其实跟赛斯通蛮像的啦。
或是那个色斯通的7种蛮像的，或是基尔福特这种不同交叉组合蛮像的。加的人的意义是认为说，智力不是有或无，其实在这8个面向，语文、数理逻辑、空间、音乐、运动、人际交往、自省、自然观察者这些，每个人都有这8种能力，只是有些人在某个能力比较高，然后比较低，然后发展程度，有些人在某个领域里面发展比较快，有些人比较慢。但是他基本上认为说，透过教育，基本上虽然说有的人的上限很高，有人上限一半而已，但是透过教育的方式可以让每个人的8种能力都可以维持到一个固定的水准的，不会说你完全是语文白痴啊，完全是自省白痴，都能够透过教育去补足不足的地方。他也认为说，个人表现的智能就是有点强势智慧不同。比如说我今天要解决一个问题，一个语文专长的学生，或者一个音乐专长的学生，一个自省专长的学生来解决这个问题的方式、思维方式可能会不同。他认为说这没有谁好谁坏的问题，他也认为说这些东西也可以交叉作用，在面对一个实际问题里面。比如说老师说，我们今天请大家用各种方式来表达出端午节这个节庆的意义，我们设计一个活动来代表端午节这个纪念端午节这个活动。可能有语文能力的人就去写端午节的诗嘛，有空间能力的人可能去设计一些龙舟的产物这样子，有运动能力的人可能去设计划龙舟的那些训练啊的划桨的那些动作啊，有人际关系可能说我们怎么去协商去筹划这个办活动的历程等等之类的，就等于说天生我材必有用，每个人都是有价值，每个人都应该有他自己属于的那个强势的智慧。那接下来斯坦伯格他认为有别于说分门别类，他认为说智力可以分成3个向度，第一个是个人本身后设的东西构成的智力，第二个是经验性的智力，就是我们可以透过学习去改变的东西，第3个是脉络化的智力，我们如何因应不同环境去解决问题的那种能力。意思就是说，第一个是说我们比较像传统的 IQ 啊，就前面讲的那些，我们一个人固定下来，固定而言还没接，固定而言就是我的强势智慧是什么啊？我的逻辑思考反应快不快啊？我是不是能够想到比别人更多？这些就有点可以对应说，不管是赛斯通啊、基尔福特、加德呢这些东西基础的东西，但是他认为说，第2个项目是经验性智力，包含经验运用跟经验改造，意思就是说。它的意义就是说，除了说智力的面向之外，他还发现到说智力是可以透过经验去补足智力，让智力可以去提升的那个面向，可以让你整体智力去提升这个面向。经验性的智力就是说，虽然说，比如说我空间的智力可能比你低，但是我比你有经验，比你有对空间方面的学习，比你有经验。我就可能在这个方面表现上会比你那个原本智力更高、空间智力高的人、智慧高的人表现更好。脉络性的智力就是说，当我们心中有一个智力，但是有时候你有智力跟你面临问题能不能够运用智力来解决问题是不同的意义，必须要考量到我们在实际的情境脉络底下，能不能够理论跟实务去运用智力去解决问题的那个能力，而不是说只有智慧而已。就等于说我们现在有时候会强调，不只是智慧，不只是智力，还要强调智能这种东西。不只是智力啊，还要强调智能这个东西，甚至像智慧的东西，能够实践的东西。然后接下来说跟智力有关的是后期他们会开始发展出智力测验，帮助我们去了解一个人智力有多少。基本上包含了生理计量法、心理计量法、比率智商，然后离差智商这样子。一般来讲话，高等心理计量法是早期啊，可能会去判断说，你头比人家大，可能比人家聪明，你长得比人高，可能智力怎样子不同的面向。心理测量法是比稀，他发现比稀量表可以去算出那个心理年龄出来，利用公式去算出每个人不同岁数应该他的那个不同岁数的实际年龄跟他应该产生的那个心理年龄之间的关系。最后是推梦跟比量发明那个斯比量表。他认为说，我们可以
又透过心理年龄跟实足年龄去乘以100，去推算出 IQ 这个东西出来，就有点在从比其量表到斯比麦开始把那个智力这个不同面向的智力开始数字化，可以用数字去代表一个人 IQ 多少，就从这个比其量表正式开始，斯比量表、比其量表是尤其是斯比量表开始正式提出来，比其量表是开始用数学去估算。斯比量表的意思就开始让它数字化，最后是韦克斯勒他出现离差智商阶段，他就是都把他的智力分数不是说你的分数就独立计算，他认为说智力分数必须要考量到一个群体之中，透过那个统计的概念抽样的方式去推估说你这个表现在100个人的之中，到底是占前面多少，多少，就可以像你们如果学过统计的话，可能会学到那个常态分配的曲线里面，一个标准差里面，如果你的落在一个标准差正一个标准差里面，你可能就是赢过，你的位置就是在这个群体之中，智力是属于前面68.28%的。如果你的智力在这个图形中的2个标准差的时候，就是你属于这个群体中母体之中的95.44%，如果是3S， 你是前面的99.72%。跟相差的概念里面，其实就有点说，前面那个分数是绝对分数每个人的分数是，就等于说你的分数是自己跟自己比较的。可是后面这种离差智商，就说你这个智力必须要放在群体之中，看看你聪明或不聪明，这个分数跟别人比较而来的这样子，会变成标准分数化。就在统计里面可能会用到 T 分数或是 D 分数，或是百分等级，那是百分位数那种方式去计算出来。有关于智力里面，他们也会探讨，心理学家、教育心理学家也喜欢探讨到智验预言，就是教师又叫比马龙效应。教师如果觉得说学生很笨，然后会影响到他自己对待学生的态度跟行为，学生有老师对他的态度跟行为意识到说我是不是老师这么看轻我，是老师对我这么凶，可能是我是不是不如人，所以往后学生可能就动机受到影响，或是说对自我评价受到影响，而不敢，尤其在卡芬顿讲的那个求成必败，不敢去努力投入努力，或是说自我放弃，最终就形成老师讲的那种原本是那个什么，老师如果觉得一个人很笨。他也用这个方式去对待那个学生，最后学生原本很聪明的，可能因为老师对待他，才最后变成很笨，然后福运到老师这种期望。晚期智力的发展，还有包含说从单一的能力到综合能力，然后从个别的到团体的。就我们刚讲的单一智力，2个因素到很多个因素嘛，个别到群体，就是我们那个 IQ 从心理年龄除以实际年龄那个运算到标准分数那种，在一个常模底下跟群体比较的，从智力到回车文字智力的，可能空间图形的那个运算，以儿童到以成人为准。它新的包含这2种，会考量到不同文化的人，不能够用同一份智力测验，还有那个考量到儿童，要考量到他的性向跟成就之间的结合。然后最后个别差异理论里面还有几个观点是非智力理论就是包含了性别的差异性格的差异跟认知风格的差异。性别差异里面就涉及到说，有时候传统老师在对待男生跟对待女生的教学方式里面可能会要求不同，而产生那些不同的考量。但是有时候可能是老师基于刻板印象。其实，在新进的性别理论里会认为说，有时候不见得女生就只能够学习家政，男生就不见得一定要学工艺。搞不好有些女生她工艺很好，有些男生他家政很好，或是有些女生她的气质就比较阳刚性，有些男生的气质就比较阴柔性。然后这是涉及很多性别角色的那些问题，也是我们教育心理学会去关心到说不同性别特征或是产生性别角色的不同性别角色的学生在学习过程之中的反应如何。这像我们现在那个婚姻平权运动里面会讲到说一些性别光谱就说你自己除了性别，除了说生理的男生跟女生，或是说
阴阳人，有男性器官，有女性器官，或者什么男性器官、女性器官都没有之外，还包含了生理性别，比如说叶永志那种说，他虽然是有男生的器官，他觉得说他比较像是女生那种阴柔，想展现出女生阴柔的特质，或者说一些丹麦女孩那一种莉莉娅，觉得说她可能说啊，生理是男生，但是后来发现到说她心里住的是女生，那种跨性的，或者说一些同性恋取向啊、蕾丝边取向啊，或是 gay 取向那些的不同性别里面，传统我们都有一种刻板印象，认为说女生比较弱，或是那些同性恋啊 L 什么那个 GLBT 什么那个 Q 那些人比较弱势，然后对他们比较不好的评价。但这些个别差异是否真的是会造成影响，也是值得我们心理学去老师在教学现场之中必须要不能带着刻板印象去评估的。除了说基于性别差异的因素之外，还包含了性格差异的因素。就我们刚刚讲一些成就动机啊，他是一个有动机的人，还是没有动机的人，或是说他动机的归因可能会是归因是外在环境的，或是内在的，或是暂时性的动机。可能这个人的这个学生学习可能一头热，一下子就没有，或是这个人学习的动机可能是慢慢的温和慢煮这样子。另外性格还包括自我观念啊，就说我学习的目的是为了考试得100分而学习，不是满足爸爸妈妈的期待。或者说我自己想要变成怎样子的人，自己未来想要从事什么工作去学习，然后还有包含学生的自尊感，其实跟自我评价蛮相关的。不过这里值得注意的是，跟学生自尊心有关的，包含了重要感、成就感跟有力感。这个东西你没办法就是要背，因为学者这样子提出来，他自己觉得自己很重要的，他对于自己能够完成一件任务，觉得说很有成就，他很乐于去从事这个工作，他在进行一个学习的任务、学习的历程之中，觉得说自己是精神充满、精力充沛、很乐意去学习的这样子。最后一个是认知风格的差异，包含了长读跟长音，还有冲动跟慎思型。冲动跟慎思型，我们大家比较理解有些人学习就是很快，但是就很潦草、很散漫这种，很粗心大意、很小细节不会看到。慎思型的学生可能一页书可能要翻很久，然后到最后可能就过1-2个小时书还没看完。冲动型可能看很快，或者答题很快，但是很容易计算错误。慎思型可能算很久，最后时间不够，这些都涉及到不同非智力因素的差异。值得讲的是长读跟长一就等于说我的学习的情况是比较习惯说我自己一个人学习，还是自己可以独立做研究，还是我习惯说依赖说我一定要到图书馆念书才念得下，或是我一定要在安静的场地念书才念得下，还是说不管在外界多么吵，同学多么吵，我都还是可以专心做自己的学习工作，就跟长读跟长一的类型比较有关。当然除了这些认知风格，还有其他风格啦，但是这些非智力因素在考试里面比较少出现。这个